所谓的周老师，他是专门做浮雕的。可是当我切入的时候，我应该走向哪个角度，走向哪个方向就很重要。所以我躲起来大概2年多的时间，然后时机成熟了，我看到那个 Pro， 我就开始主动联系，说我想来分享数位化木工的这件事情。那这一路走来的经验，我们就从现在开始来分享给大家。我先把那个代表作，这个手机很好，代表作一个一个传给大家。它有味道的，它是有味道的，而且这一块木头可能已经过了2000年，是叫日本的神代木的木头做出来的手机壳，香香的，在黑暗的时候看的时候会亮光哦。那我们从这边开始，千万不要摔在地上，拜托。我们目前唯一拥有全世界第一个，谢谢。我们黑暗一下吧，黑暗一下，对。你拿那个灯光照它，是会亮亮的。拿手机照它的手。我们先示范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啊，会反光，会有不同角度、不同的色泽出来。对，很香啊。它叫神代楠，不是男生的男哦，是木字旁加男的男，非常的香。好，那不多说，再来另外一个东西，这叫名片盒，也是香香的。那方法是这样子，对，然后一样，大家传递下去，不要丢地上，因为它是牛樟，也是香香的，所以我们从这边开始传。那你有名片，喜欢拿就拿，不喜欢就把它丢地上，无所谓的。好，当然不要在我面前丢在地上，我可能会哭。好，那我们就从现在开始。有人问我说，我怎么是从哪边蹦出来的？以前从来没有听过这个家伙。我也不是学设计的，我也不是学加工的，我也不是学木工的。为什么会蹦出这个人来做木头壳？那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资历。我在1999年的时候呢，在日本，在算是留学。然后后来就是从日本回来之后，不知道做什么工作，就去日商上班，因为会讲一些日文啊，こんばんは这样子。然后就到日本公司上班。那从小有一个梦想，我想要当老板。可是我没有钱，我要慢慢累积我的经验。所以我就从日商的，当然前面还有一段，就是所谓在实体动作上班。然后后面的话就是到设备工程师。设备工程师很无聊啊，每天穿着白色的衣服或是蓝色的衣服啊。在无尘室里面走动，走来走去，操作手背翻译，然后偶尔要做讲师，所以我现在站在这边不会害怕，原因是因为我以前做过讲师，在无尘室里面，然后也必须跟很多人协商去做机台验收，有时候会跟奇美的厂长吵架，这些事情都做过。可是工程师做久了，总是会很无聊。为什么无聊呢？又累，因为每天呢都加班，一周要加班60小时，很正常。没有爆肝还活到现在，那也得了肠胃病，好像胃溃疡啊等之类的。所以后来觉得是说我必须离开无尘室的工作。那我要做什么？还是会讲日文，那就做个日商业务好。那我们这样的日商，今天没有以前的同事来啊，没关系。我们在卖一些特殊的东西，例如投影机的灯泡，不用麦克风也可以啊，偶尔会有声音。投影机的灯泡，就是大部分呢都是Ushio所制造的，所以它有固定的流比。可是这不是最贵的东西。我卖的是曝光灯或是起因用的灯泡，等于是说我们要照射出线条的时候必须要曝光。
好像有个曝光机跟然后用所谓的短波长去做颗粒拽的颗粒，那它就是172波长。我是负责那一块光系部分，然后每天就是玩销售，每天就玩产品销售，那一盏灯大概20-30万，有些贵的是100多万以上。那日子久了，5年、9年，觉得好无聊了。小时候的梦想在哪里？突然在2008年的时候，景气下滑，哇，好棒啊！公司开始缩编，也不是算缩编啊，就是希望说大家更努力一点，一个人要负责更多的东西。那自己就心里想，那我到底要干嘛？所以就开始模拟一些创业。他当时就是引进一些日本的商品，自行车商品，然后在台湾销售。所以很多的朋友还不认识我的时候，很多的自行车的车友，所以 Facebook 大部分自行车的车的朋友，然后最近开始有很多的木头的朋友会进来。然后到了2010年就开始真实的创业。那这是一段故事，我们来看下一页。当我要离职的时候，我的日本朋友就送我一个手机壳，它居然是日本知名品牌哈花所制造的。当时的我拿了 iPhone 4，我觉得不可思议啊，怎么可能可以做出这样的东西啊？这么薄，这么小，可是一点都不香，因为它用的是胡桃木。那我就心里想说，好吧，创业总是要有个方法，那我先做自行车的好了。可是又觉得自行车好无聊，认识那么多人，那应该做点刺激的。就有一天到了3义，大街闲晃，晃一晃之后，就拿出了手机壳跟店家老板们聊天，他骂我是疯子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要做手机壳啊？这个疯子这件事情，我到了去年才明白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从来没有手做过，只有在去年参加了北科大的木工教室，我才认知到说，我以前要求人家是不对的，因为手做啊，要做到薄这件事情很困难。很困难来讲的话，为什么很困难？因为他用手压毛去爆啊，一个不小心，我的皮就不见了，要不是生的见骨啊。所以在去年，经由陈老师的指导，认清楚我是个疯子，在当时。那在2011年的4月的时候啊，就觉得说，当时的时空背景底下，为什么日本可以，为什么不可以？我若离开了，不去追求这个真相的时候，我可能一辈子都不会碰到木头，我也不会喜欢上木头。请问一下，木壳传到哪边的？有没有香香的？有没有喜欢上它的？所以。就在一个偶然的情况之下，而喜欢了木头，而爱上了木头。当然，我也相信台湾已经做得出来，只是很多的原因，老前辈不愿意尝试，观念上不愿意转化，不愿意跟其他业界合作。台湾的CNC这么多在做金属的，这么多的模型厂。为什么没有人要做？所以当时就起了这个念头，有这样的想法。所以我在认知 CNC 这个时候，其实在2011年就认识了。可是你去认识它的时候，你没有冲动，你会害怕，所以才慢慢的去做一些实验。那实验是什么呢？第一个。我们拿到了木头手机壳的时候是日本的，
日本当时的汇率在0.35，甚至大概要0.38，所以一个木壳手机壳可以卖到台币2800块。那当时也跟日本厂商谈一些代理的部分，可是后来有一些关系，也加上认识了台湾的厂商，所以就决定在台湾制造。当然，我们是希望说做一件事情啊，利用最少的量来创造更高的价值。那坦白说，我没有宗教上的信仰，我觉得关公很漂亮，家具也很漂亮。可是为什么大家都在做关公，然后最近可能大家在做大魔，那为什么没有人做耶稣？好奇怪啊！所以我认为时代会转变，人也要跟着改。所以我就做了木壳，也产生出它的价值面。所以价值面的地方来讲，非常有趣啊。一个木头的滑鼠垫，大概单价上来讲的话，大概是只有300、200，而且是台湾款，它却卖这个价格出去，因为它的工法大概是只有2种，一种裁切4边就下来，另外用路大刨出它的斜角，所以它是2种工法，所以很多人都可以做。当然这话就不用换了，我直接讲就好。所以它的工法，它的工法非常的简单，所以变成说大家都可以做，所以就会互相竞争，价格就会竞争，所以就产生一个问题，它换算它的获利啊，1公克只能换算为1.9块的台币，当然最近有点涨，因为台湾快木涨，可能变3块，还是3块钱，对。可是，在当时的苹果 iPhone 4，它却是能够产生1克156块左右的一个卖价。连一只 iPhone 手机壳大概是200克左右嘛，可是卖给我们大概2万多块啊。可是现在 iPhone 6有更贵了，才100公克左右，卖了3万多，所以变成换算1公克它就有3300多块的价值。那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台湾精神、台湾灌木有这个能力，可以卖到255.7的价值。那经过多年的实验，从 iPhone 4到 iPhone 6，它的价值永远没有低于250块，一样还是在维持在卖这个东西。可是当大家都知道你在做木壳的时候，你的工法是使用传统的工法，只是你的步骤可能从2道变成50道的时候，木工厂商也能够做。在2012年的时候3月，小弟不小心被苹果日报刊登一个半版的报纸，整个报纸在讲说我做了木头壳，可是事实上它是在2011年就发酵，因为我们创下了一个 WKIDEA， 就是我的品牌 ，WK 是我的 idea， 在 Studio 台湾快木完售，不管多少 piece 都完售，所以大家看到了钱，看到了差价，你为什么卖3580？你是黑店吗？不过就是一个砧板变成了一个木头壳，你凭什么卖3580？所以大家都依照相同的工法进贡，有人卖2580，有人卖1980。甚至后来有人卖到1580，那这时候的我就承受了第一刃，哇，被刺到了。因为当大家卖低价格的时候，我们其他的东西绝对卖不动，甚至有
一个月只有卖出1个手机壳，造成了大家的围杀。所以第一次的四面楚歌啊，是来自于传统的木工朋友们的围杀，可能被吃了好几刀吧，可是到现在还没有死。而当你被吃的时候，我总觉得说我必须要往前进，所以我就开始了数位化木工的第一步。那你在朝这个第一步的时候，你必须去思考到一下全球的状况，因为我会日文嘛，加上有些日本朋友，所以就认识了这一位先生。那我们看到他下台影片，这个百看不腻。在看完之后，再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要看这一段影片。会后会把整个 PDF 给主办单位，所以大家都会有这个资料，那你可以去下载，然后去看影片，重复看都可以。这一定要解释，第一个看。有木工朋友吗？请举手，我要带你过来。下次，这位前辈，请说，你看到了什么？这是用木头做壳，这是这个现代化三型的。对，然后无线充电器，无线充电器，然后呢，还有对产业链上的问题。它的那个木头的木纹为什么会差？有木芯感觉上好像那个木芯和外面感觉上差很多。是，看到一个问题了，厉害。好，待会解释。还有没有人看到了什么问题？这很重要，非常重要的一个课，非常重要。还有人，你看到什么？因为我知道你会木头，超了。它的永续经营吧。什么样的永续经营？因为我之前看过他的介绍说，它木材厂在利用的话，它是一个循环性的，就是说，可能上一辈储存这个木头给下一辈使用，可能是爷爷把他们那一代的木材留下来，是，然后到他的下一代，譬如说他的儿子，甚至到他的孙子来使用，然后他的儿子或孙子又会把木头保存起来，再留给他们继续下一代一直重复使用。所以它是一个阶段性的保存，所以我觉得他刚才做了，他刚才有高温有去把它要杀菌、除虫卵，然后到了后面，他为了要商品上面要保护上面，它有上漆。那我觉得它都是，因为我看到它的标题啦，他们希望有一个 rest 的话，我觉得他们应该是说，不要过度的开采这个资源，要保护这个资源，意思在这里。他解释得非常不错。那我再更深入跟大家解释一下，他在告诉你一件事情：产业结盟跟产业链。
还有说明日本的强项。怎么说呢？第一个，当然第一段影片是在告诉你制冷，那我们快速来带过。这一段就已经告诉我们一件事了，这位先生讲得非常好，它是植栽的木头，它是种出来的。为什么呢？正常的木头不是圆的，正常的木头，而且那么多都是圆的。好，正常木头因为可能会有在海边，所以它可能扭曲，除非它是种出来。植栽种的，找平地、高山平地去种出来，它才是圆的。这么多的圆，所以它是种出来的。那在台湾有非常多的块木也是日本种的，所以我们最近可能在老兵的那个大家可能知道老兵哈，就在卖所谓的台湾块木，可它品种是偏向于日本，所以它跟日块的味道气息带有块的味道，所以那都是种出来的，都是种出来的。正常我们去看一个可能从山里面去剖下来的木头，绝对不是圆的，绝对不是圆的。然后另外一个阶段，你可以看到说，在台湾有人看过这种机台吗？那个是剥树皮的，对，剥树皮。现在很多的树皮厂商都是这样，把它皮推掉。请问一下，你需要多少人？到现在有没有看到的？没有吧？他自己剥树皮啊，对啊。德国更厉害了，这是日本的。我最喜欢听到这个地方，哇，他跟台湾的制裁所的师傅有什么不一样？他很帅，带着一个默契，一个人操作。可是如果没有去北部的轻松啊看过，就是阿公前辈，对，你心里想怎么了？中间的落差在哪里？为什么没有人去接他？为什么台湾的木业没有转型？他只有一个人，可是轻松要3个人。而且老板因为有一次压到脚受伤了，于心何忍，快80岁，做了60年的木业，他还是认真的在做下去，因为他喜欢的。可是邻近的国家日本已经是如此的先进，可是这个机台是20-30年前进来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就看到了一个很大的差异性，在台湾跟日本那么近，就有一个大的差异性。那接下来，这又是个重点，它利用很多的东西，油压真空，一大堆按钮，在做什么？去尝试的把这个木头做干燥。油压的目的在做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案。我们来仔细看一下这个部分，就用类似曲木的方法高温加湿。台湾有看过这种机台吗？高压塔为什么要高压木头？应该只有那种什么做曲线木材是的时候才会用。对。停住了。原始的木头是这么大一块，可能是一个山类，山非常软，按下去就拧，就是扁掉了。那它用高温高压的部分来去做挤压的动作，这叫压缩木，日本叫压缩木，压出更硬的木头来，会比原始的木头更硬。硬了之后，它就比较利于保存跟加工。所以它内部的细胞的确是变化，不过再像原始的这样，它是一个很长很大的一篇的那个文章啊文献，这个技术其实已经60年以上。那我曾经拿了这样的技术报告要翻译啊，拿给那个台湾的厂商说，
你们要不要做啊？日本人那么先进，他只回答这样做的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就这样。所以我觉得台湾木工要转型，因为他只告诉我，哦，我知道了。对，那后面会有一些故事来跟大家解释一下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技术上的差异。那 CNC 我们就不用讲，这个太简单，一看都是 CNC 了，这是所谓3种 CNC。然后接下来去做上漆，这个不用看。可是，在这一刹那之前，他告诉我们是EVA这个结合。木头难道不能跟其他 IC 做结合吗？产生了不一样的东西。IC 在接上 App 产生不一样的功能性，更贴近于人的使用，它就可以造就一个品牌。这家公司只有2样商品，到现在都还不会到。所以它说明一件事情：日本非常的尊重设计师的想法，非常尊重设计师的想法。当他发包给木工的时候，他们互相连接，他不会互相拆台。拆台这件事情很重要，所以我常被拆台，我很习惯的，所以后来变成我自己做。所以在日本，他们非常尊重专业，不拆台这件事情，所以造就他们的东西能有质感，各有专长，所以产生它的价值。我们大家猜一下，这样的无线充电要卖多少钱？280。哪一位？250，太便宜了。再来，这一刹那这间它是全世界第一个做的第一个做木头跟无线充电的。因为木头为什么我不做啊？因为我不拆我这个很有台。第二个，苹果又还没推出它的规格，我干嘛那么早做？再猜一下，虽然今天没有带礼物，不好意思。大概6800、7000之间。您答对了，接近6000块。还是卖光光啊，还是卖光光。当我要去抢DB的时候，我还是买不到，很奇怪。后来还终于买到，还直接写 Facebook 给我那个认识那个朋友，但是朋友转朋友介绍，请问哪边有货，我过去买。当时我真的没动机，就插过去买，就这样就买到一个带回到台湾。跟大家报告一下，我只用过1次而已，后来就没有。因为无线充电会那个 loss 电嘛，对不对？30%会不见。然后会有距离问题啊，所以我就不用了。所以这个影片来讲的话，它说明了非常多的事实啊。刚好我有亲自遇到这个产业，我才觉得说这个产业真的是必须要改变。但我要如何改变呢？我必须有自己的方法，所以我就把以前的日商的业务的 DNA 就跑出来，我变成那个日商业务，我开始要思考我要怎么走，所以我到处去访问人家，所以访问了周贤邦周老师，可能大家有听过，他是浮雕业界的那个第一把交椅啊，他专门在做浮雕，包含玉石，非常厉害。所以我看到周老师之后，他跟我讲一下，你确定要做数位化木工吗？我说周老师，我确定要做。但何时做我不会跟你讲。可是我暗自离开之后，决定不要跟他走同样一条路，因为我绝对赢不了他，所以我就坚持本分，做我的木头手机壳。所以看完这一篇影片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非常那个心情很沉重，有没有很沉重？我觉得我好沉重。可是沉重是一个事实，你懂意思吗？他快要来了。快找到你的脚了，快到你家门口了。为什么？因为2011年的时候，美国就说我们制造业要回流啊。怎么还有声音？吓我一跳，我们就把声音关掉。包可能会心脏无力，因为我已经40几岁。所以事实上，危机已经在你家门口，没有人知道。因为我们是产业链出来的嘛，一经业界的产业链，
所以我们很清楚这件事情，所以我们也清楚的告诉很多的木工的师傅，我已经快到你家了，他就讲，好，我知啊，麦克讲，更显不耐烦，你干嘛一直在找我茬？你要我改什么？哎，又不一样了呢。第一次是哦，好，我知道。第二次，干嘛来找我茬？可是我已经在你家门口了耶。2011年的时候，所以你看，苹果的黑圆圈就在美国做了，这是因为2011年开始。那2012年的时候，中国做什么？2025的计划。当然不要去细谈这些东西啊，他只是在告诉你，智慧与论之2013，可怕的德国提出了工业式；2014，日本人提出了机械人新战略，人机共存，未来是工厂。我觉得应该提钢弹会比较有吸引力，人机共存，无限接备。可是最可怕的是工业试点。为什么说呢？西门子不可能一下子就做出这样的东西来，而是他做出了成案，他才告诉大家我有智慧工厂。可是他私底下，买了 A 公司，买了 B 公司，买了 C 公司，从制造软体开始，制造那个电控开始，慢慢的买进来。所以现在的西门子，还有它的智能工厂在制造它的东西。那这些智能都需要软体，所以当时我就看到了这件事情。哇，西哥好厉害，我应该跟他看齐才对。那让我回想到了一件事情。哇，我们家的那个什么 BenQ 也不错啊，赞助了他成长啊，因为我们买了110性，台湾的 BenQ 买了110性，损失了不少钱，因为都被西哥所带走了。那西哥有了很多钱之后，开始买了很多的软体公司跟一体公司，所以我们害了他，他也造就了现在的社会。为什么说我们害了他呢？这一段一定要讲。以前我们在易经业界啊，2001年说，哇，每天都加班啊，蓬勃发展啊，我们是无比的光荣啊，双造产业啊，每天在那个无尘室走路都有风，因为我是工程师，我不做你就损失1天算1。当然不是街舞是这样，他是打的我要做，不做要告我。那时候德国、美国怎么了？高失业率。所以他们开始想办法再转变。那我认为台湾也必须从现在即刻开始转变，再会转变，将沦为代工的代工的代工，我们将接受中国的订单，我们将成为菲律宾之后，对，所以非常的可怕。等于说这个产业来讲的话，不只是产业的快速变化，包含现代的木工也出现了问题，老师傅都不做了，因为他为什么会一直讲你不要反我，不想要做，你看我的手指就知道了嘛，对，不见了，不见了，所以你再要求他做了，你再要求他做，他真的是不做，就是退休去了，因为退休他也不会饿死啊，因为我后面还有100瓶的废料我乱卖。因为你这个威力康卖了木壳之后，所以我这些废料都值钱。以前我们在买那个料，在拿料的时候，就是1小块，然后师傅就会说：“哎，送你啊，小弟啊，送你没问题啊，这台湾木很香，闻起来像木很香。”结果现在看到的时候，这块300，因为它很漂亮。哦，它消南沉水，哦，这个一裁可能要。不行啊，一裁这样太便宜，我要算公斤来卖你好了。当然没有遇到那黑的，不用担心。但最近有听到那个
缅甸的花梨柳是1公斤3000，超越了黑糖。所以木头来讲，它对我来讲啊，它是一个有价值的东西，它是一个所谓的资产，不是负债。最近有一篇文章啊，什么是资产，什么负债？我这不细说。所谓的资产就是你放在那边，它自然就长大，长大之后就卖钱，你也不用理它。那负债就是说，我去买一台车，每天要加油、停车费用，每天给他要花钱出去。所以玩木头是资产，因为我手边也有很多的花梨柳啊，我今年不卖，明年更贵啊，你也买不到。所以木头很好，那怎么玩呢？所以我就开始去寻找我的定位。我拥有那么多的一个资历，因为看起来像30岁，事实上我已经43岁，但是上做了10年，然后做过工程师，做过业务，在之前486的时候卖过电脑，所以对电脑不陌生，所以慢慢就去思考说我到底要做什么，所以做了一些简单的一个想法，我们就以文创、传统木工跟代工业界来思考，那是有个人的方法来思考。第一个，我不看文创，不看文创，待会会拿东西丢我。我们看木工，第一个，它最大的问题是人才的培养，因为现在老师傅啊，下来你一走，他下来说哇呀，我现在会不会走了？去尾灯呀，他就这个问题。然后要不然老师在旁边看说，你要注意哦，我们压爆的时候后面有一个墩哦，再压过去哦，你千万不要哦。要不然你勾的时候，这样拇指勾上来哦，不要往下沉哦，拇指不见。那有些年轻人不听话，就手都不见。所以有时候老前辈跟年轻人在沟通上的时候，常常会有一些不满意的状况出现。我所讲的是在传统工厂里面，不是在像木工教室。木工教室我就不敢说话，是老师说的都是。所以它造就了一些人才的培养不易，跟技术的传承不易。它也因为台湾人聪明，到中国开厂，到越南开厂，所以就变成竞争门槛越来越低了。可是它就是拼资本了，所以一家木工厂一家木工厂资本越来越大，因为它买一个很好的机台，很棒的设备，所以就变成以大欺小的状况出现。当然也受限一个状况是说，第一个，因为你的机台跟我的机台是一样的啊，创意不一样的啊，所以我们只是一点点的一个产品的差异。你导斜角30度，我导45度，要不然我们导一个 R， 大家的差别性就在这里。可是永远做不到的就是薄，一定的薄度，这样子，一定的弹性，它就做到。那台湾的代工业其实大家都很清楚嘛，做金属，你给我什么我就做什么，所以很简单，你要什么就给你什么，自然而然它的创新的能力就不足。那另外台湾最厉害就是我跟你竞争，我跟你拼了，你一小的代工600块，我就跟你500块，我就跟你300块，因为我家这个房子是我不用算在我的修里面，我跟你拼了，所以大家都拼价格。可是拼到后来，发觉啊，只剩下自己在做，因为人事成本太高，必须把它外包，所以代表客制化。不然我必须先告诉我自己，我有错，因为我的公司的人哦，同事不是人，都是CNC，没有一个人就是我，到现在为止。所以在这两个环节当中，传统木工跟代工，它也造就现在的困境。那政府当然非常努力去推广大家所谓的文创的结合。当然也看到一些你的东西设计有比翠玉白菜好吗？有价值吗？翠玉白菜是中国做的哦，拿来台湾卖给中国人，那边做代工只要1块钱，我这边可以卖100块，所以有90块。的获利在心之类的，所以常常会有这种问题出现，认同跟
价值上的演出。当然也大家都非常的努力，连我都非常努力去把我的内涵做出来，让他认同这个价值。可是这一块慢慢的薄弱，因为大家都想要做衣服的做衣服，做木头的做木头，因为没有太多的差异性，所以慢慢大家就第一个，我为了生存必须什么都接，必须什么都做。可是后来你看到一个微刚创意，它实际上台面上为了生存，它是告诉你做木头，事实上我做了其他很多东西。我做了什么？第一个，代理脚踏车的时候，有在台湾卖，不告诉人家，可是买不包。卖了台湾卖了一个手机壳转来转去的微波包，还有外销日本的脚踏车上，我也不告诉人家。为了生存，我们就要做其他事情。可是在2年前，我就决定慢慢把全部都断掉，让自己跌到谷底，尝试从谷底翻身。所以就开始了数位木工的第一段，就是下定决心勇往直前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影片。